老一辈人都说多给孩子吃苹果好处多，天冷了苹果别总给小朋友啃着吃了，做成孩子们喜欢的苹果甜甜圈，外皮酥酥脆脆，苹果加热后软糯香甜，不需要揉面发面，做法还特别简单。苹果削皮后切成厚片，用瓶盖当模具中间掏个洞，取一张手抓饼，切成条状，放软后就很好操作了。这样均匀地缠在苹果片上，做成甜甜圈造型，然后再刷上蛋黄液，撒点黑芝麻，空气炸锅180度烤20分钟，中途翻个面就可以了，用来做早餐或宝宝下午小点心，营养又好吃。